格纹套装，开心吹蜡烛。男韩女团 TWICE 成员娜莲，甜美长相加上性感身材，深受粉丝爱戴。22号是她26岁生日，收到好友歌迷准备的礼物，但在网络上却出现狂热粉丝。나영생일축하해 ，Happy birthday， 나영 ，I truly love you and I hope you have a very great birthday today。用英韩文双语祝贺，这名德国男子 Josh 喜爱娜莲，特地飞到南韩要给对方一个惊喜。这一幕让娜莲粉丝吓坏，因为他2019年底和娜莲搭乘同班飞机，刻意靠近引起成员恐慌，因此被遣返及禁止入境。没想到南韩国境开放就出现。Since you didn't tell me to wait in Germany more, I thought that maybe now is the best time for me to come back to South Korea.南韩街头自拍，德国狂热粉丝 Josh 迷上娜莲，出现病态追星，声称自己与娜莲是交往中的关系，并且放话威胁，如果再忽视她，就会做出伤害行为。就提告向法院申请禁止接近假处分，只要 Josh 一入境，就会立刻通知警方进行处置。但他成功入境，让粉丝忧心。JYP 则表示正在与相关部门讨论对应措施中，因为名气大、私生活深受其害的韩星还有他。穿着小熊维尼情侣 T 站在电梯头靠头亲密合影 ，BLACKPINK Jennie 和防弹少年团 V 私密照不断遭骇客流出。骇客曾在推特上向两人呛虾，要他们公开恋情。有保安专家认为，猜测骇客的目的是为了要钱。曾经就有人用这种方法喊出台币3400万。眼看骇客越来越嚣张，粉丝忍无可忍，要求经纪公司站出来捍卫艺人权益。TVBS新闻龙商张启云台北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